帛琉级天使轮上个月21号在高雄外海沉没，台风过后海象好转，在昨天潜水员也下到将近40米深的海里，针对这些轻柴油渗漏的部分加固封堵，接下来要执行残油抽除，但是光是打捞货柜就花了将近1亿元，再加上抽除残油，初步估计总经费要逼近3亿元。现在已经要求船东明确回应是否落实，否则将会依照商港法代为处理，也会委请律师做好打跨国官司求偿的准备。海下将近40米深，天使轮沉没在这里，驾驶舱画面曝光，座椅破损，一团乱。设备倒的倒，掉的掉，玻璃也疑似因为沉船破裂。潜水员海中检视，发现透气孔有些许轻柴油渗出。渗漏点先加固封堵，但油柜里将近500吨的燃油必须先抽除，避免海洋浩劫。我船东没有按港务公司要求的这个期限提出合约的相关文件，港务公司这边就会依照商港法来代为执行。天使轮沉没，数百指空货柜漂流，阻碍航道，打捞作业耗费1亿元。接下来要处理船只里的残油，抽除费用预估要1.8亿。船东8号虽提抽除计划，但仅说明没具体合约，港务公司不能空等，要求11号前明确回应。必要的时候会进行跨国的一个诉讼跟求偿。天使轮已经连吃3张罚单，共190万。港务公司架工作平台完成前置作业，期限一到，等不到回应就代为处理。捞货柜抽出残油将近3亿的费用，这笔账都会跟船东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